另外一方面呢，你看哈，这个实在是看柯文哲的表现，看到看不下去了，很失望了，所以呢就要出来讲讲话了，不吐不快，谁呢？那就是旺董蔡衍明先生。他说啊，国台办柯文哲比我熟啊，以前呀还以为柯文哲是个枭雄，越说越回去，越来越政客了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旺董怎么批。一当初柯比呢，是好啊，一跟我真正接触。是因为伊找我，伊认为讲，伊正有心要来救台湾，伊也认同要救台湾呢，一定要两岸好，两岸好，台湾才会好，就对啦。这点伊是啊，绝对认同的，就对啦。所以迄当伊也积极想要创这个双城论坛，阮两个是安尼慢慢进些结缘，就对啦。我提供一些想法，我不是他跟。台办之间的桥梁，就对啦，哈、啊，我唔是替伊沟通代志，台办绝对伊比我较熟嘞，就对啦。蔡衍明说你比他还要熟国台办，就是你从小到大是这样吗？不是，说我比他熟国台办，这一定不可能的嘛，那卡达五星完赛，不过这样的，这样的，我第一次认识他是那个。检疫院带我去的吧，检疫院说，欸，人在那个那时候2014我要开始选举的时候，那检疫院说什么那个中国时报也是台北是重要台湾重要的媒体嘛，所以要去跟那些大老板挨一下子，我说好啊好啊，我就检疫院就带我去吧。你当时候有说认识你三个月就会爱上你，这样子吗？没有啦，我说我们反正也不是坏人啊，对对，我说我们如果认识我的话就知道说，欸，这个人本性还不错。你看柯文哲真的他都有回应都有话说啊，社长。但是说到说什么跟国台办熟是一个什么罪大恶极的事吗？嗯，那其实在座的包括玉明委员包括辉文兄包括我们所有的人在内，我认为我们都没有柯文哲跟国台办熟，他国台办熟的程度绝对比我们要熟，不然的话他到上海去参加几次双城论坛，这个床头草床尾和两岸一家亲，不要两岸一家愁，这些话都是讲假的吗？如果说不熟的话，会讲这些话吗？嗯，啊，所以这个非常奇怪的。但是呢，讲到今天这个柯文哲在某报接受访问的时候，他讲了一些大话，我实在忍不住了。比如说他自己讲说，哎，我就是这个雍正皇帝，哎，雍正皇帝斩年羹尧。他只有一个连根尧，哎，整个大清王朝只有一个连根尧，你斩了25个，哎，截至去年底啊，25个首长，哎，嗯，乖乖，从1949年一直到现在，台北市历任市长有像柯大市长这样子让25位首长离职走人吗？有吗？有这么伟大吗？有这么厉害吗？所以你根本不会用人，这底下的人看到你就怕，因为没有人服你的气。另外一个，你好意思直问说蔡英文说台湾价值是什么？大家难道没有忘记吗？大家难道忘记了吗？去年的11月24号那一天晚上，一直到凌晨的2:38，台北市的各个投开票所才开完票啊。是。那当中有3:46是一面开票一面投票，世界上有这种事吗？世界上有一面开票一面投票的吗？那投票还合法吗？那请问一下，这不是就是你柯市长主持的台北市选委会这样子你在办投票的吗？新北市在座也有叶元之叶委员，你们新北市幅员辽阔，有很多是在山边，有很多是在海边，选民数也比高，这个台北市多，台北市多，可是呢还比台北市早开票结束。嗯，那你柯文哲柯市长，你当选台北市长，你难道不觉得丢脸吗？你这个市长说老实话，他的合法程序是一个大问号的，他的正当程序是一个大问号的，你还好意思问蔡英文台湾价值是什么？那我要请问柯文哲市长，你的民主价值是什么？你的民主价值难道就是一面开票一面投票吗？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我告诉各位，明年的1月11号，如果你胆敢自己或者是这个郭台铭参加大选的话，我告诉你，
台北市不管是老人，不管是年轻人，会投下神圣的一票来报复去年11月24号你侮辱台北市民的那一票。